高鸟，欢迎收看大户筹码论。今天受到了疫情增温的担忧，台北股市盘中一度重挫超过1400点，中场收跌680点，收在15902点，成交量呢是7727亿。今天盘市解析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首先欢迎到是华信投顾的张大文分析师。大文老师好。大户筹码泄露天机，全国东森同学大家好。第二，欢迎到陈义群分析师。义群好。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今天盘面的重挫怎么观察掌握？为您请邀到张大文分析师。好，今天大盘一度重挫了1400点，我们只有老话一句，今天又是全国东森同学，尤其我们大户筹码忠实同学、忠实观众，今天是我们再度见证专业的时刻啊！我们讲过赚钱只有一条路，除了专业就是专业，什么专业呢？大户筹码泄露天机，你今天一定要掌握筹码结构，你要弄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大户到底在干什么嘛？大户如果进货，当然股价未来必然大涨，但是大户一旦出货，很抱歉了，不论是大盘，不论是股价，都是要崩跌重挫嘛。远的不要讲了，全国同学，我想今天又是我们全国东森同学五月份以来再度见证、再度共享2500点的大行情啊！赚钱很难吗？赚钱只有一条路，你要看懂筹码，做对方向嘛。看懂筹码结构，做对方向。大户进货，当然你全力做多，但是大户一旦出货，你手中的持股必须要全面获利卖出，甚至向下放空嘛，就这么简单呢、啊。全国同学，五月份所有在认真追随大户筹码的东森同学，是不是在轻轻松松的掌握到2500点的大行情呢？导播打一下，从四月底台股攻到17709，大户筹码是不是再一次的领先呼吁啊？全国同学干什么？你不要说你忘了，那才2个礼拜以前的事哎。17709是不是呼吁全国同学手中持股，不管你是买船产、航运、钢铁、塑化，有没有？2个礼拜前17709呼吁大家全面获利卖出啊！满手现金，这就是我们在半个月前17709下达的指令嘛。甚至上个礼拜五再度强弹，再度大涨600点，来到17300点，大户筹码再度呼吁全国同学，这是右肩反弹啊，右肩反弹要把握向下放空。从17709全面获利，17730把握放空，今天杀到15100点了，是不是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帮你精准的掌握到2500点的行情？哎，不是250点呢。当然，今天所有，我相信中华民国所有投资人，今天肯定。只要你不是东森的同学，只要你不是大户筹码的忠实观众，今天不啰嗦，肯定满手惨套，血流成河。不要啰嗦，如果你跟着老师17700还在叫你拼命做多，上礼拜五看到强弹600多点，告诉你全力做多啊，什么国巨啦，什么拼命做多，那你就心里很清楚，你跟错了人啊，是不是啊？所以所有从四月底五月份17709所有东森的同学很清楚，张老师只有一句话送给你，手中持股，我不管你买什么股票，你不要跟我讲什么航运啊、船产啊、塑化啊、钢铁，不要啰嗦，你赶快全面卖掉啊，哪怕是台积电、国巨都是一样，赶快逃命。当时你听不懂，上礼拜强弹到17300，啊，
多少人又看多了，涨了600点嘛。我告诉你，把握右肩反弹空。我跟你讲过，右肩反弹放空，大盘将来还会破底。今天杀到15100点，你告诉我有没有破底啊？同学，大家做见证嘛。所以这次全中华民国谁在17700叫会员同学股票卖光光？谁？除了张老师有第二个吗？上礼拜17300把握右肩放空，股票不仅要卖还要放空，今天杀到15100，两个礼拜送你2500点。做期货的人、做指数的人很清楚啊，2500点一口就是50万的获利啊，很恐怖啊。那不仅如此，啊，恭喜大家，5月份这2500点是大家所有东森的同学大家的成果，大家共享成果，啊，陈某你看得起张大文，陈某你愿意接受张老师的专业建议。这2500点都是我们东森同学大家的成果，好不好？恭喜大家啊！五天五 Bobby， 那当然，你没有听张老师的话，那当然会很遗憾。这两天很多做期货的已经断手断脚了，啊，对不对？保证金10几万一口就赔了50万了，那还搞什么呢？100万就赔500万呢，所以看错方向是输得很惨啊。那再来股票一样，从5月份一路请你放空的联咏，来导播打一下联咏3034，有没有？从656跟你预告双头转空，上个礼拜强弹到580多块，告诉你把握放空，今天杀到443，整整重挫200多块。光是上礼拜五580到今天440，又是140块啊，10张又是100多万了，啊，5张就是70万了，啊，那从656到今天，整整再度见证200多块的行情，是不是？啊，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千金难买早知道。封关1月份，当时全市场都跟你讲台积电，讲国巨。有谁跟你讲航运股啊？1月份中华民国谁跟你讲航运股？谁告诉你航运股会大涨？除了张大文有第二个吗？请他站出来我看一看。我们1月份很简单，2021主流航运、比特币，是不是？那阳明涨多少？长荣涨多少？啊，全国同学，1月份阳明在一字头，涨到105啊！啊，你说涨几倍？100多万，200万不到变成1000万了，你说涨几倍？很夸张吧？这就是张老师一再苦口婆心啊！你想赚钱，你要懂得买主流嘛，是不是？从元月份你满手台积电，满手国巨，你还有命吗？你还有几条命呢？啊，导播打一下1月份，台积电，啊，从1月份台积电679。你今天510几耶，哈哈，10张就赔160万了，啊！国巨看一下2327，1月份640，今天420还在跌停，你还有几条命呢？通通惨赔，所以你1月份国巨600万是不是变400万呢？600万变400万呢？你1月份听张老师的话去买阳明，来阳明看一下，是不是200万变1000万呢？全国同学，所以买错主流下场是很惨啊！所以阳明从1月份涨几倍，同样长荣从30涨到100涨几倍，对不对？那错过阳明涨5倍、长荣涨3倍的，4月底，台股上攻17709，来，全国同学，我跟全国呼吁什么？我讲什么？你的老师讲什么？台面上专家讲什么？啊？跟你喊20000点的都来了，很多喊20000点，叫你拼命做多。17709，全中华民国是不是只有张老师请你干什么？手中持股干什么？全面卖了，不要客气，全面倒，你拿出来给我倒就对了。我管你买什么，对不对？不管你是塑化、航运、钢铁的，对不对？赶快倒货，
这就是张老师的操作。哦，那我在17709，请你赶快全面获利卖出，很多同学还不能接受，对不对？又要上看20000了，没关系，17709告诉你全面卖出，满手现金，这就是我们操作的指令，就这么简单，就这么清楚。17709，你跟我满手现金就对了，对不对？结果先杀1000点，上礼拜呢，强弹了600多点，强弹600多点，来到17300又来了，啊，这些啊，你家不知死活，不知灾难即将来的这些台面上很多很多，我不要讲谁了，很多这种真的不入流的专家，啊，很多不入流的专家，啊，跟你讲全力做多了。啊，涨了600点，又要拼命看好了，这就是现在台湾最糟糕的地方，啊，那上礼拜强弹600多点，来到17300，张老师再次的下达指令啊，跟全国同学讲什么，啊，强弹17300，请你务必怎样，把握什么，右肩反弹干什么，要放空啊。上礼拜是不是跟你讲得很清楚啊？还警告你国巨会破底，警告你鸿海会破底，警告你联咏会破底，警告你台积电会破底，警告你天域会破底，这就是上礼拜17300啊，还特别拿鸿海来做比喻啊，跟你讲得很清楚，这一定破底的嘛，对不对？上礼拜鸿海在哪里啊，鸿海有没有在电视节目中啊，早上连线警告你右肩反弹之后还是要破底啊。所以大户筹码连未来大盘的走势、个股的走势到底会跌到哪都交代得清清楚楚。所以上礼拜17300已经跟你讲了，这是标准的右肩反弹，对不对？赶快放空啊，因为这个行情要破底啊。你不要看到涨600点又在那边忘了我是谁啊，啊，又在那边傻傻搞不清楚了。17300右肩反弹，赶快空，大户筹码结构还要破底，交代的清清楚楚啊。来，5月10号一开盘17373哦，台指在17373，一开盘17340，大户城市转空嘛，昨天杀到16400，今天呢？15000点啊，全国同学，短短2天2300点 ，bingo， 赚到翻了。我跟你讲，操作期货的人就很清楚，2天2300点是赚多少？你问问自己，一口40几万，赚到翻了。我跟你讲，啊，恭喜听话的同学，好不好？那从上礼拜已经领先预告啊，这都是领先讲的，右肩反弹，把握放空，还要破底，17340空。昨天16425，今天15027，你告诉我有没有破底啊？有没有破底？五月份再度见证2500点的大行情，恭喜大家啊！恭喜大家！但是短线跌升必然会有什么？今天早上连线都讲得很清楚啊，当然会有反弹啊，这很明确的事情，好不好？好，那恭贺五月再度分享共享2500点大行情，这是所有东森同学大家一起的成果。张老师承蒙大家看得起，好不好？40年的专业啊，没有这个辜负大家的期望，恭喜，好不好？这2500点又是我们东森同学大家的成果啊。好，那今天报纸对不对？哇，股灾，什么股灾啊？啊，张老师早在4月底，早在上礼拜就警告你要崩盘了啊，对不对？你不要等看到报纸，今天都来不及了，好不好？千金难买早知道啊。那上礼拜17300预告右肩反弹空，对不对？把握右肩反弹空，尤其个股。那这一波联咏从656公开预告转空，大跌100多块，上礼拜强弹580多块，就是一句话，右肩反弹，把握放空，还要破底啊！来，5月10号一开盘，联咏反弹585附近，赶快放空啊！赶快放空啊！啊！当天早盘589，赶快放空，
对不对？早上九点半以前都在580多块，赶快放空543啊！昨天跌停490，跌完了没有？跌完了没有？今天443，恭喜大家，好不好？波段大跌200多点，200多块，甚至连礼拜一580多块放空10张，又是100多万啊，多开心啊！今天当然跌到440多块，空单随便获利回补啦，这赚太多了嘛，是不是啊？整整波段10张200多万，5张100万，连580加空的10张140万，5张70万，今天对吧？趁急跌获利回补，静待反弹啊，静待反弹再空，好不好？放空要有技巧的。来，再度见证啊，联咏213块，5月放空重挫200多块，国巨更精彩，从644一路警告双头转空，要向下破底。上礼拜强弹540，还是警告你右肩反弹，还要放空，还要破底啊！上礼拜很多专家我看他乱搞，500多块又叫会员去拼命买，啊，你有几条命啊？啊，我警告你540右肩反弹还要破底哦，赶快放空哦。结果呢，510啊，昨天460啊，今天呢？今天呢？再跌停板420，是不是？所以一路以来啊，你跟着老师从600多，对不对？600、500多，天天到你叫你加码，拉回都是买，这种老师不是害死你了吗？趋势也看不懂，是不是？谁能够像张老师一路以来从640始终如一，天天警告你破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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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亲眼见证10张200多万啊！再来台积电更精彩。从679公开预告向下破底啊，是吧？上礼拜反弹右肩还是空，今天全国同学，你回答我有没有破底就好了嘛？全中华民国谁从670多块警告你台积电破底啊？今天510多块，那台积电这个地方注意一下，短线急杀到510多块，当然会反弹嘛。来，导播打一下台积电，好不好？所有600多块的特别注意哦，杀到510多块，当然会反弹。这一次台积电要反弹到哪里，你务必要跟上脚步，不要卖点来了你又不知道卖，将来很麻烦啊、哦，还是很麻烦，好不好？那鸿海更精彩，从134打到108，上礼拜领先预告右肩反弹放空还要破底啊，对不对？结果呢，113 106有没有破底？今天全国同学有没有破底？张老师上礼拜领先跟你讲的是告诉你还要破108破底，今天请你告诉我鸿海有没有破底？什么叫准？一个礼拜前就告诉你了，鸿海会怎么样，国巨会怎么样，台积电会怎么样，联咏会怎么样，早在一个月前，早在一两个礼拜前都讲得很清楚，哪一个不是乖乖的照着啊大户筹码的规划，是不是？鸿海照样破底，好不好？那套牢的人赶快来找我。同样，天宇从395转空，上礼拜反弹到310多块，告诉你右肩反弹还要放空，还会破底。结果呢？昨天258，今天232，你告诉我有没有再破底？有没有再破底？啊，通通照我们的规划。所以五月再度见证联咏、国巨200多块，台积电100多块的下跌，对不对？好，右肩反弹都是空，那五月份再度啊共享2500点的行情。那今天所有全国同学手中套牢的不要难过，接下来跌升重挫2500多点会酝酿反弹，所有套牢的务必把握这一次反弹解套的行情，今天务必拨电话进来跟上脚步，这次要听话了，这次要听话了，好不好？那再来锁定主流啊，从元月封关前的阳明长荣大涨之后，未来谁会大涨？特别注意哦，苹果折叠商机，这是继苹果5G之后，未来折叠手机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爆发点。那在折叠手机这一块啊，苹果未来独家会拿到苹果折叠手机技术的这档三开头的股票，今天股价还在四字头，还在四字头，好不好？这是一个台股重挫2500点之后酝酿强势上攻大波段行情的股票啊，你也务必不能错过，好不好？那台股重挫2000多点。开始酝酿跌升反弹，那这档股票苹果折叠商机的，今年以来你错过航运股大涨5倍、大涨3倍的这档股票，相当值得大家苹果折叠的商机啊，股价还在40多块，大家都买得起。未来谁会大涨？
大户筹码已经一一帮大家锁定好了。最重要的，今天所有目前对不对满手套牢的投资人，对不对？你不听张老师的话，你今天肯定满手套牢嘛。一个礼拜跌了2000多点，你还有几条命啊？啊，那错过对不对17700点的卖点，错过上礼拜17300点的，这一次从15100亿的反弹行情解套，千万不能错过。今天立刻拨电话进来，张老师绝对诚心诚意的帮助大家一起共享未来的一个啊获利操作成果。今天赶快拨电话进来。好，那么更多操作的建议，广回来继续再请张大文老师帮大家做解析。大户筹码论进步的个股解析，再把时间交给张大文老师。好，恭喜全国东森同学啊！两个礼拜前4月底，台股上攻17709，张老师讲得很清楚，哈哈，全面卖出，买手现金，对不对？重挫千点反弹，上礼拜17300，再度警告右肩反弹，干什么？空嘛，已经告诉你这个行情还要向下破底，就这么简单啊！5月10号一开盘17340转空，昨天16425跌完了没有？跌够了没有？今天15027。再杀1000多点啊，两天狂杀2300多点，跌够了没有？当然短线跌够了，好不好？那恭喜东森同学，2000多点，今天空单随便获利回补，好不好？那等反弹上来再来处理啊，反弹上来再来操作，2500点的行情再度见证。那股票一样啊，上礼拜警告右肩反弹空，那这一次的联咏从656转空大跌100多块，上礼拜反弹580块附近，告诉你右肩反弹还要再空，还会破底。全国同学，589543，490，今天443，多精彩啊！再重挫啊，200多块空单随便获利回补，好不好啊？不要客气，反弹再空。国巨一样，644转空，上礼拜反弹500多块，右肩反弹还是空，还会破底。511460，今天再度跌停。422有没有破底？10张200多万，好不好？恭喜大家，反弹上来我们会再空。今天空单随便获利回补，哈哈，一样台积电679转空，今天518空单一样要懂得回补，反弹再把握空点，好不好？那鸿海上礼拜警告你会向下破108，你告诉我有没有破108？如果没有，哈哈，张大文三个字倒过来写，好不好？就这么简单啊。好，再来天域一样395空，上礼拜318右肩反弹还会破底，昨天258，今天有没有再度破底？完全命中，就这么简单，好不好？那五月份再度见证联咏国巨又是200多块跌幅，台积电重挫100多块。好，那右肩反弹之后2500点的行情，又是所有东森同学大家一起分享的成果，恭喜大家。那至于这一路没有能够听张老师的话的，也不要难过，把握这一次重挫2500点之后一个跌升反弹的解套卖压啊的空点，好不好？手中套牢的今天务必拨电话进来跟上脚步。非常感谢来宾的分享，提醒观众朋友了，本公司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该独立判断审慎评估，自负投资风险。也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